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最新的 UFO 视频。首先，我会让这个视频播放一次，然后我会更详细的介绍。现在我们看到的是鲍勃拉扎的运动型飞船 3D 模型。我发现了一些非常有趣的细节，最重要的细节是重力镜实际上是如何直接位于平坦的壳脊顶部的。我在这里用绿色说明了这一点。然后他们旋转它的重力发射器的枢轴点，恰好在一个完美的位置，以便它可以根据在底部山脊上发射引力波来操纵飞船。这就是那个小视频。现在我们要更详细一点，我会相应的暂停一下。那么首先，让我们来看看飞船的外部。让我们在这里暂停一下，这是大约52英尺的直径，大约15英尺高。如果我还记得的话，这是按比例完成的。如果我们看一下网上早期公开的 S4 飞碟版本，你知道他们出售的是这种工艺品，这是非常接近的匹配，而且我的版本也是基于我在因特网上找到的版本，我刚刚更新了这个版本。所以让我们往前走一点，看看里面。我认为整个视频中最重要的细节是这些重力发射器。实际上，点恰好直接坐在这个平坦的壳脊上。如今，没有人提到过这个情况，鲍勃拉扎从来没有提到过，没有其他人重建过这种关系。但这些脊实际上是有功能的。我相信这是故意的，也许这是某种悬停模式。基本上，如果重力波直接发射到这个平坦的翘脊上，那么飞船可能就停在了它在太空中的位置。所以在这里我已经说明了不同的环或不同的极的不同颜色，因为我一直这样称呼它们。基本上，你的红色壳脊是阿麦克阿模式，所以当你靠近行星时，这会让你绕着行星转。绿色壳脊对于着陆和离地以及预备阿麦克阿模式很有用。他们也使用一个发射器来做到这一点，让你远离地面，而其他发射器将你移向不同的方向。然后是底部的蓝领，它就像一个大板块，可能有利于着陆，显然也有利于 Delta 模式。因此，当我向前播放时，我将展示我制作的引力场动画。所以，这将用于说明正引力。这样，换句话说，我们正在将飞船的这一部分拉向重力发射器。这是一个有趣的概念，因为如果你将它与喷气发动机进行比较，你永远不会将喷射废气直接喷射到飞行器或其本身的外壳上。你不会那样做，因为它只会毁掉飞船。这可不是引力的工作原理。正如鲍勃所说，重力不会散发任何热量，反应堆以100%的效率工作。虽然它产生了大量的能量，但它没有产生任何热量，任何多余的热量。所以这艘飞船的运动实际上，你懂了。你知道，这个引力场移动了整个飞船，所以基本上这会将这部分金属向上拉向重力发射器。这是一个非常疯狂的概念，但我相信这就是这艘船的运作方式。因此，让我们向前播放一点，我们将在阿麦克暗模式中看到这一点。这就是我们在这里看到的。我们有一个发射器指向下方，这些箭头本质上应该是指向外的反重力箭头，然后其他发射器可以发射正重力，所以这会向内拉，将整个飞船向内拉。现在我们正在看 Delta 模式的图示，
所以在 Delta 模式下，所有这些发射器都向内指向中心。在我看来，它们可能会发出反引力波，这会有效地将一切阻碍移开，不仅是空气，还有空间本身。飞船将穿过太空中的那个空隙。现在我们只是举例说明，你看它飞走了。那么我们从这段视频中学到了什么？我认为从这段视频中可以得到的3点是：第一，重力发射器符合飞船底级的形状，这是我在按比例制作此 3D 模型时发现的一个新细节。第二，重力发射器有意作用于飞行器的金属，这就是你在反重力和正重力下移动的方式。你实际上是在操纵一个很大的质量。第三，飞行器的脊部实际上形状有点像扬声器。你知道，扬声器震荡出空气波，而它会产生引力波。我认为它是这些工艺品运作的重要组成部分。好的，感谢大家对该视频的关注。您可以点击赞赏或橱窗选购的方式支持内容更新。我们下期再见。